当你还差10个狗牌就渡劫2组，但赛季只剩8个小时的时候，你会选择玩什么地图？我肯定选择最好打的1图呀。带好装备，我们直接选择1图双排动手。这个位置我们直接去抓上面的人，刚过来就被抽成了残血。听脚步，左边要过来人。OK， 打倒一个，来，我们先给他补了。他队友是个朴仔，我们直接跟他对。OK， 成功灭队。OK， 1个狗牌，2个狗牌，刚想进辐射，没想到遇到狙击手了。我去，赶紧找个掩体躲一下。666，这个老大拿血损了，这么爱玩大炮是吧？我直接请你吃烤鸭。OK， 被我烧到了，香抛入了。OK， 成功灭队，1个狗牌，2个狗牌，刚进辐射就听到有人在刷狗王，我们直接偷。打倒1个，我们拉他进点。赛季末1图都是什么妖魔鬼怪呀？这个人拿的是傻瓜盾牌，有自由器，我们直接给他补了。接着我们来把狗王刷了，狗王就掉了个5级包，拿上。这个人把机甲打了，包里怎么就1个狗牌呀？又是1个狗牌。接着我们来把卧底抓了，上面有个脚步，我靠，你是毛毛虫吗？这些突击仔怎么都喜欢当毛毛虫呀 ？OK， 这把打了9个狗牌，就差3个狗牌了，差的不多。这把直接速战速决。我靠，还没进辐射区就遇到机甲了，不着急，看他这个样子应该是要飞过来。不着急，他这个榴弹很恶心。榴弹炸完了，我们拉出去看一下能不能消耗到。他放激光的时候，我们就躲一下。现在激光红温了，我们千万别出去。我去，被偷了，只能从左边拉出去打了。动力人机直接给我坐下。刚才偷我的那个人跑路了，我们直接进辐射。刚进辐射就听到有人在玩爆炸雷光。OK， 消耗到了，我们直接上。过去你还想抛路是吧？这2个人的包里狗牌好多呀。OK， 我们先把他包里的电话打了，再把辐射区的突击仔抓了。OK， 拿上狗牌，直接撤离，成功渡劫。